Hello， 大家好，又是你们的帅哥哥 Roy。今天就用这种语气说下去。我是你们的代班 DJ Roy， 那今天又会带来一些什么有趣的东西呢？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们现在已经回到开罗了，开罗。回到开罗，因为我们就快要结束我们埃及的这次旅行。带一点台湾腔，试试。但是呢，在回去之前，我们就还有一个很酷的行程要去做，那是什么呢？我们就要带大家进到埃及的沙漠里面去露营，里面可以看到金鱼。能想象吗？在沙漠里面有金鱼。我快速来总结一下，我们现在马上就要回国了，在回国之前最后回到开罗停了最后一个行程，就是去一个撒拉沙漠的鲸鱼峡谷，然后这个地方真的有鲸鱼的尸体，它的什么尸体化石在那里，就是因为以前的这个地球变迁的时候，数百万年前，它其实是一片海洋，然后有鲸鱼在那里，后来突然升了起来，然后鲸鱼就搁浅了。对，所以这一集你们将会看到远古鲸鱼在沙漠中，然后我们一起在星星银河下露营，超酷的，有没有？好，那我们就出发。我们刚才车上都已经睡着了，然后司机突然就停车了，结果我们就闯进了一片神奇的自然地貌中。这个都是自然风化形成的这种像恐龙蛋一样的石头。哇塞，你真的就能一直直接踩着石头过河到远方了，大的能上吗？哇，很美很美很美，这环境很好看。整片沙漠里现在就没有别人，只有我们，还有我们的向导和我们的车，然后我脚下这些地方就全都是沙地，我每挪动一步脚就滑一下，然后你可以在这里看见这样子的一圈一圈的这种感觉，像一个特别大的一个螺一样。什么意思？寄居蟹啊？棒鲸。好，像你就是棒，敲棒。没想到在撒哈拉里还能有这么大一片湖。有水了。突然间在沙漠中出现了一片神奇的村庄啊，这个小镇的房子特别像在漫画里看到的那种沙漠居民的房子，现在的气温也很像漫画里的气温。很不真实，这个房子上面的这种小窗口啊，很有特色，看起来好凉快。对啊，哇哇，沙漠中有这样的一个瀑布，哎，真的没有想到。哇，你看有人坐在那个瀑布旁边在这冲凉。经历了超漫长的长途跋涉，我们终于到了今天的目的地鲸鱼峡谷。在这边已经可以看到周围有一些这样子的简易的小房子，是他们这里的一个入口的聚集地，然后房子本身的那个风格已经特别有那种沙漠游牧的很奇幻的感觉。导说里面就是你只要能够走得深，你就能看到越来越多。对，你想看几个化石就要付出多大的努力啊。这里还有序号呢。 OK， 这里是一号坑。这就是了，就是这是一条龙王鲸的化石。龙王鲸是一种生活在距今大概4000万年以前的史前海洋掠食动物吧，4000万年以前。然后呢，就是它们就属于是有着这种退化的前肢跟后肢，对，说明它们从陆上再爬回海里面，然后就回到海洋的一种哺乳动物，在就世界的考古的这种化石遗址上是很重要的一个位置，因为它发掘的这个地方证明了整个非洲大陆的北边其实是在古代的就是版图的变动中曾经是海洋嘛，古代海洋。而且在那个世界上就是买卖化石中，特别多化石来自摩洛哥，摩洛哥有很多锯齿鲨呀什么的化石，其实都是北非这边，整个北非。以前的撒哈拉是一片海洋。对。不是，只是外面的石头而已。他们只是没有把那个石，哦，这个很清晰啊。这应该就是它的主要的脊椎嘛。不过我刚刚看刚刚那幅还没有什么感觉，我看到这幅我突然觉得，有那个吃完鱼的感觉。什么吃完鱼的感觉？
没有，我就突然觉得感觉很奇妙，因为这也是我第一次就是看到原封不动的在它的出土的这个状态的化石嘛，就在撒哈拉沙漠上。现在我就觉得特别的奇妙，在回想的时候，我们两个人在这里独享了整片峡谷中的鲸鱼骨骼。是，我觉得是。其实我觉得整个的这个空间也就挺随便的，但是这样反而更给你一种它不是景点，而是一个很真实的感觉。三号怎么像一个，怎么像个人似的？看一下 Sirenia 这个词的意思，就是我们用字幕打在下方。这怎么也不像化石啊，这个白骨像刚吃完了一样。这个地方跟以前我们在那种自然博物馆里看恐龙化石、猛犸化石最大的一个区别是这个环境，就是一个对我们就像在考古现场刚挖出来一样。我们这边看着这个化石，然后一抬头就是这样子的无垠的旷野，旷野上面有很多这种嶙峋的巨石，然后就一个坑一个坑的。我觉得现在自己特别专业，我想要找一只最长的那种龙王鲸。今天呢，我们是考古学家二人组。哇，这个好厉害！这个太帅了，这个写的就是龙王鲸的完整骨骼，这就是我想看的那种。这个位置就是它的头部，然后往这个位置它的胸腔，再这样一路延伸下去，长长的尾巴。你们就可以感受到这个东西活着的时候是有多大，想象一下它完整的样子。其实来的路上啊，在这个沙漠中都没有人，然后就巨热无比，然后我自己是有一点纠结的，就是我是不是做了一个正确的决定，大热天的来到这个荒无人烟的地方。但我觉得现在夕阳西下，温度正好，然后只有我站在这个史前的庞然大物旁边的时候，我觉得还是很值得，值得，值得，值得。然后我觉得我的人生中，我的生命经历中，又多了一个不可取代的，在世界上别的地方可能都很难再体会到的一段经历。也顺便就是分享给大家，告诉你在埃及其实也可以有这么奇幻的、那么梦幻的一种体验。从刚才那个沙漠遗址回来，我们才发现这个旁边竟然还有一座联合国在这里盖的博物馆，然后在博物馆里才是最厉害的东西，就是噔噔，世界上最大最完整的龙王鲸的化石两座，你在这甚至都能看到它的手和头。然后在这个博物馆里面呢，就跟我们说明撒哈拉以前曾经就是一片原始的海洋，所以在这里才能发现这么巨大的原始的鲸鱼的祖先。是你站在整个地球的维度上来看的话，你会觉得人类的历史是非常短暂的，人类是非常渺小的。现在这就是我们的一个休息区，然后这个支起了两个挡风的布，我们就很安全地躲在这里面。埃及的最后一夜，我们的项目是沙漠露营。好甜，沙漠里的哈密瓜。值。超甜，超甜。这边是 BBQ 总厨，这边是炖菜总厨。看，这边两只上沙漠小狐狸，两只溜着边在悄悄接近我们。我觉得吧，现在大夏天的也没什么人过来这里，尤其没有人来这露营，所以食物对他们的诱惑是很大的。对我的诱惑也是很大的。吃瓜群众，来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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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看，你看到吗？两只都来了。现在离我们这两只狐狸距离我们大概也就20几米远吧。哎，有看我哎。看过来了，再近他就有一点不敢了，他有点犹豫，不想靠我们靠得太近。来看一下我们的 BBQ 现在怎么样，里面包了很多的烤鸡，现在已经香味四溢，整个沙漠最香的就是这道菜。饭做好了，这么长一桌。对啊，现在盘点一下我们的晚饭吧。一份西红柿黄瓜拌沙拉，然后呢，这是个啥？这个是那个炖的鸡肉。哦哦哦。然后这边是烤的鸡肉啊。这边还有炖的一个炖菜，炖菜。嗯。然后每人还有一盘的饭。嗯。What is it? Fox. 哦，来了来了来了。哇塞！好近好近。哇哦哇哦！这个是乖乖的小狐狸，远处。远处还有一种感觉比较凶狠的。现在好像是一共有两种狐狸，这种狐狸的尾巴比较蓬松比较大，然后还有另外一种狐狸是尾巴特别细长的。迂回前进，就想来要吃的。
又一只。现在可以很清楚地听到远处的尖叫声，是狐狸在叫他的朋友。狐狸的叫声竟然是这样的。好，没想到向导还给我们准备了一个帐篷，这样今天晚上睡觉起码不用担心蚊子了。就在我们的光源不远处，好久没有一起睡帐篷了。好，我们现在已经躲到了我们的小帐篷里，等一下就打算看看星星聊聊天，然后我们就睡觉了。今天也是我们在埃及会待的最后一个晚上。回想埃及的这一路吧，虽然说还是有一些地方没有去到，比如说红海啊，或者是说地中海啊，有留下一点遗憾，但是感觉也还是很丰富的一站。就我们从这个首都开罗是吧的老城，住到了传统古都的卢克索，然后后来又到了南部的阿斯旺的风情，我们住了尼罗河上面的帆船，然后我们最后又住到了撒哈拉里面，完成了一个就是感觉逐步的回归到埃及的那种原始的沙漠属性的传统生活的一个回归。所以说我觉得在撒哈拉里面以这样的一个星空下的夜晚作为埃及片的收官，还是很圆满的，让我很心满意足的一个结束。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埃及站现在反而成为了最累的一站，就是之前觉得说蒙古和印度都是很大的挑战，但是可能还是温度吧。对，就是这个夏天的撒哈拉还是真的顶不住，然后每天你出门坐几个小时的行程就累得不行，然后对体力的消耗特别大。反正我们一路也是面临了若干的困难，属于真的是比较艰难的，要去咬牙克服的一些情况。还好都过去了，都过去了，今天就是最后的一夜。终于不管怎么说，我觉得也确实是一个很难忘的回忆吧。对，就是也是一个跟前几站就完全都不一样的一种生活。 对， 对，所以也是值得的。体验了很多以前没有感受过的生活方式，然后这种沙漠里面的各种很特殊的文化呀，等等等等。那不管埃及站你觉得有没有看够，反正到这里就已经正式结束了。下一站我们又会迎来怎样的新篇章呢？我们下一站就是我们是若野和苏，一对边旅行边唱歌边拍视频边讲故事的神雕侠侣。关注我们，一起拥抱世界上的千百种生活吧。这是尼罗河的日出，根本就不用特别爬起来，只要转过头就能看到拉神的太阳船正从努特女神的口中缓缓诞生。在这里躺着看日出感觉怎么样？从未有如此轻松的看日出体验，转一个头就可以。我看了，我没有看，我看了，我没有看。早上五点自然醒，一早起床就到太阳。上岸了，这小船太小了，好可怕。跟我们的大船告个别吧。再见，拜拜。